大家好啊！今天来介绍本次最有 CP 值的角色暗阴阳。附带一提哦，先跟各位提醒一下，就是签到奖励啊，昨天的其实签到奖励一定会有一个300个身体认证。我是觉得这个300个身体认证，如果你还没有换暗阴阳的话，可以把这300个身体认证拿去换它，因为它真的是物超所值。那又如何的物超所值呢？那就带我一一的解析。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的70级暗阴阳。我的70级暗阴阳的话，无视防御满，冷却满，那攻速也是满的。那基本上因为他自己啊内建是无视防御20%，所以我们可以不必去撑他的无视防御啦，因为很容易就爆了。然后他又有着20%的无视回避。那接着看一下他的 S1 哦，有昏迷2秒。那 S2 呢有减防，而且这减防是对世界王有用的。S3 的话有回血，那又有反射，又有免伤5秒，它又有着越打越痛的龙炮。S4 的部分的话有额外灼伤跟出血伤害。S5 的话就是有额外灼伤，还有50%的几率让对方攻击失误，以及锁攻跟锁防加40%，还有速度加6%跟暴击加30%的 buff。再来是他的 T1 被动哦，他的 T1 被动有超级反派真伤30%，这是对于他自身有用而已，他并不是对所有队友有用的，所以他是一个非常自私的工具人，就是只顾他自己而已。你接着看一下他的英雄类型，他是我升到了强化3，同位数的话一样是芬诺克的力量哦。那特装的话，我给他装备了破坏的 CDP，因为我想说他的暴击啊。配上他的 S5 之后，他暴击几乎是可以快满了，所以我想说就给他配一个 BOSS 那个破坏的 CTP， 那我就没有给他装机动的 CTP 了。那可能会有人想说，为什么我没有装备了机动 CTP？ 因为我机动 CTP 剩1颗，也不太想给他装上，我想装给那种有制服的角色。好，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技能该如何按会比较好哦。他的技能的话，那因为他的 S3 有着龙炮嘛，所以基本上我们就是3C5。那他5呢是进入到这个状态之后，他基本上是一个全程滞空的。然后因为他的5在做这个动画的时候就已经有着伤害了，所以通常真伤都会在这个时候发动，所以不用怕说他的真伤不好控。那再来该怎么放会比较好？那就是放 S2， 因为他的 S2 有减防，而且基本上。你只要技能抓得好的话，根本就是可以做一个无缝免伤的动作，因为他的技能几乎都有滞空。那这只有他的 S1 没有滞空而已啦，然后加上他的 S3 是有免伤的，所以不用怕说放到一半就会死掉啊什么的之类的，因为他的 S5 是全程滞空的，就算没有全程自攻好了啦，我们3C5 的话，它也是有着免伤的，所以不用怕说。他做这个很帅气的动画的时候就死掉了，不会，没办法做组合技啊！我试过了，因为你的 S5 啊，我们放到一半去接其他技能哦，它就 S5 就直接中断了。原本也想说可能会有什么残影之类的啊，因为它这个进入这个技能的时候，你放其他技能的话，它就直接断掉了。因为它 S5 放到后面会有做一个能量光束的攻击啦。如果说你是装备机动那个跟真伤特装的话，它基本上是全程技能都可以吃到真伤的，因为你后面还有一个光速攻击啊。但是如果你去接其他技能的话，它后面的光速攻击就被你断掉了，所以是不太建议做组合技啦，你就一个一个技能这样放就好了。那反正它的 S5 真的很好去控真伤了，所以不用担心说它的真伤不好控。那接下来就是看他在隐喻67层的表现哦，可能有很多人会想说，为什么我没有去刷速度乱斗啊这种诸如此类的关卡？但是因为速度乱斗啊，或是速度接力啊，他们都会反射能伤，因为暗阴阳它是一个能伤的角色，所以刚好刷到这关的话，因为这关的话它是2个敌人是速度，那战争机器是爆破啦，基本上不会有克数的问题，那顶多就是速度
打速度是没有多一个额外的伤害是没关系，因为其实这样打也算是够的，时间也算是抓得蛮充裕的哦。那基本上你如果打隐喻的话，你就是看对方一直被你打的不要，就是在原地抖动而已啊。因为他的技能呢有昏迷嘛，那又有着自控，又能回血，然后基本上我们就是在这样子做一个技能循环哦，对方是根本打不到我们的啦。那如果说你要让他的伤害更强一点的话，真的是可以装备机动的 CDP 啊，因为它的增伤真的很好控，而且它的 S5的段数也蛮多的哦。那你这边可能想说，为什么没有把它 S5放到完？因为这个时候呢，我还在做测试，想说它的 S5能不能说它的那个眼睛发光之后，然后做它的那个多重分身攻击的时候，能不能直接断掉？结果不行。没办法做一个5C4啊，所以真的是建议就是3C5就好了。那3C5放完之后，你再放 S2，因为它的 S2 有减防。我这一场呢，我是很少放到 S2 啦，应该是说我整个忘记了，所以看我没什么再放 S2。如果你有放 S2 的话，有着减防的搭配下，其实这个关卡是可以打更快的。那么如果说你装备机动 CDP 的话，我相信你的70级暗营养应该是可以打到70层以上啊。如果说以免费角来讲啊，免费角不是氪金角或是那种要花水晶的角色啊，他这样的表现其实算是很不错了哦。因为就算是堪用的嘛，能回血，有免伤又有自空 ，CP 值真的非常高啊。接下来就直接在恶魔凶刃50层做一个试刀哦。那可能想说，为什么我没有选择星海？因为暗阴阳啊，它属于一个速度角，而速度角本身呢，除非你是像冰月那么的强力啦，不然速度角打星海是真的蛮吃亏的。或是说你可能会像死士那样子啊，可以把你的减防弄到100%以上，不然一般的速度能伤角啊，打星海是不太合适啊。冰月也是因为它有 T3 技，然后又有着小帮手的减防，才比较打得动啊。不然你看其他的能伤速度角，基本上是敲不太动星海的。没关系，那我们速度角就来敲恶魔凶刃，因为恶魔凶刃它应该说速度角对恶魔凶刃有额外的伤害加成啊，所以我们打恶魔凶刃还蛮快的诶。你看我那个3C5，我这样切下去，恶魔凶刃就喷了好几条血量了，有没有？然后我们又在一个打完之后，在一个 S2 做搭配去做减防，然后再放3C5。你看我在它眼罩亮灯的时候，增伤灯就亮了起来，所以基本上我们的 S5 可以让它的增伤全部吃到，这样打下来真的很快哦。50级的免伤，更正70级的免伤角打50层的恶魔凶刃，这个速度啊，认真觉得是蛮可以的哦，而且这个耗血量啊，也是一个蛮强力的，所以这只角色我觉得新手真的非常适合。就算你没有身体券好了啊，我们今天在史诗任务也是可以取得他的身体，所以这只角色我觉得应该会变成说之后新手可以必须取得的一个速度角色啦。那你想嘛，你看力量啊、近战啊、爆破啊跟速度啊都会有不错的免费角了。你看像近战就是那个战虎嘛，能量角的话就还蛮多的啦。那速度的话，暗营养就可以做一个先取得了。那原本想说，既然它的 S5 是全能自空，然后动画又那么久的话，应该是可以对琴产生一个伤害的奏效。结果没办法，琴可以在它还在放技能的途中，它就放技能了，真的是太白痴了。所以说，暗营养呢，它可能没办法在1打1做一个非常有用的一个效果，但没关系，它占领战绝对是会非常难产的。然后对于它的外形来说，我觉得这个外形，我认真觉得还蛮帅的，尤其是它的 S5 又做了一个非常大的动画特写。特效的部分呢，我是也是觉得还不错啦。虽然说它的技能啊，跟大部分的那些有翅膀的角色啊，都有着什么旋转、飞天，但也没办法，因为有翅膀的角色几乎都是只能做这种类型的一个招式而已。那伤害啊，跟他的保命的表现啊，都还不错，因为他的自空很多嘛，然后又有回血，又有免伤，这些非常有利的条件都集中在他身上了，真的是蛮不公平的哈！免费角就做成这个样子了。
那刚刚还有一点是没有提到的部分啊，就是它本身又有着领导力，然后又有着越打越痛的龙炮。你看嘛，龙炮回血、制空、免伤，各种非常有利的因素都送给他了哦。这么 CP 值这么高的免费角，还会有其他角色吗？很难的，好不好？我也不知道官方可能是吃错药了，竟然让安阳有着这么多的一些非常好用的技能。所以呢，这支角色我真的是非常建议可以去做取得啦，尤其是新手，因为新手前期啊，可能就是角色它不够多的话，那你是非常需要像这种安阳这种角色啊，有就是各种有利的一些条件都集中在他身上，所以真的非常建议新手去取得这个角色。那以上就是安阳的评价及解析，那就谢谢各位收看。喜欢的影片记得订阅及点点小铃铛，我是西游剑华岛，我们下个影片见，拜拜。你干什么要拍照？爸爸，你干什么要拍照？拍你唱歌啊！你要不要再唱一次？